为什么你瘦不下来？减重的路上，你是不是一再重复节食、运动、量体重，然后某一天破戒、暴食，一切又回到原点，反反复复暴食复胖，然后意志力崩溃。网络上各式各样的减重策略，推陈出新的运动方法，可以燃烧脂肪的产品，让你喝减肥茶，让你吃减肥代餐。大部分的人以为自己缺的是这些个产品，但真相是你缺少的不是瘦身方法，而是缺少瘦子思维。真正瘦下来的人，不是靠意志力在撑，而是从根本改变了自己的系统与认知。这不是喊心灵鸡汤，这个是数据跟心理学支持的策略。有兴趣的人呢，可以参考这两处的文献。肥胖跟体重控制涉及了一连串复杂的心理因素，这些心理因素跟你为何会体重过重，还有为何会难以减重，都扮演着重要的角色。肥胖的情绪、压力、自我形象，还有社会污名化，比如说肥胖就是没有意志力，这些呢都可能会导致更多的无力感，还有造成更不健康的饮食习惯，干扰减重的成效。要了解这些心理层面，也是体重管理的一个要件。今天这部影片呢，我就要教你从系统、规律、情绪、目标这4个面向，带你拆解 99% 减重失败的真正原因，并且给你具体的解决方法，让你能够走出减肥的地狱，轻松自在的活出快乐的自己。首先我们讲系统。系统的设立呢，优于咬牙切齿的忍耐。你不是不够自律，而是没有给自己一个根本不需要自律的环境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我把你放在一个对的环境，你就可以轻松减重。例如呢，我把你放在一个荒岛上，你是不是很快就瘦了？你的环境里面有没有充满诱惑？你要去觉察，这个时候要有 mindfulness awareness。 系统呢，我们要建立2套。第一套呢，是最笨的饮食系统，第二个呢，是最简单的运动系统。最笨的饮食系统是指每一餐你就用一个餐盘，也就是这个简单的餐盘法，它就是一个系统。那最简单的记忆方法是2:1:1，把这个餐盘划分成4等份，蔬菜就2份，蛋白质1份，面饭1份，这样就叫2:1:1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哈佛的餐盘，它在这一边呢，蔬菜这2份里面还带了一点水果，但是水果的量是比较小的。如果你是能够坚持做生酮饮食的人，那么当然你这个蔬菜的量还要再更多一点，然后你的面跟饭这些淀粉就要再更少一点。再来呢，饮食的80%都是由环境决定的，其实不是来自于意志力。你要丢掉冰箱里面那些呢让你破功的垃圾食品，你不要再跟我说你很爱物，所以你舍不得丢，不要拿去送人，送人只会害别人。这些不健康的饮食对你没有任何的加成，对别人也没有任何的加成，你就是把它丢掉也不算是浪费，下次不要再买就好了。这时候要发挥断舍离的功力。那为什么这个叫做最笨饮食法呢？因为在宝宝学吃饭的时候，我们就会给他餐盘，还有国小的营养午餐，我们也给他们用餐盘。所以呢，它是简单到连国小的学生都会懂的，可是呢，它却有效到大多数的人都忽略。那么第二个我们要建立的系统是最简单运动系统。我们要建立一个无痛起步的系统，你千万不要一开始就要求自己做很多的运动，你只需要先养成运动的原子习惯就好了。你可以用你的手机设定不特意去运动也可以完成的最低门槛。比如说呢，你用手机设定我每天呢至少站5个小时然后呢我一天呢晃来晃去走一走，我至少要能够走到4000步，这样设定。或者是你设定呢每天5分钟快走。那如果5分钟的快走对你来讲呢，你就觉得太多了，那你可以一天1分钟开始，然后明天呢一天2次的1分钟，然后再隔天呢一天3次的1分钟，最后你一样可以达成一天5次的1分钟。那你完成了这个最低门槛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好好的称赞自己，允许自己沉浸在达标的兴奋里面至少3分钟，因为这样小小的成就感会启动你的奖赏系统，会给你的大脑做正向回馈，就是 reward system， 让你爱上这样的成就感，你就能够坚持下去。用这样的方法来建立起运动习惯，让你再忙的时候你也能够维持这样的节奏。那你猜一猜，如果你工作一整天都坐着不动，可是你下班的时候去健身房运动1个小时，跟你一整天大部分也是坐着，可是因为你常常起来走动一下，哪一个对健康比较好？哈佛认为呢，经常起来动一动，
比你一整天都不动，然后下班再去健身房运动1个小时，对你的健康更有帮助。哈佛的教授啊 Dr. Butt 他就讲啊，每30分钟起来走动运动一下，甚至可以走个几步的楼梯，这样是对你非常好的。那研究团队在2017年的时候征召了8000个成年人来进行调查，发现他们做的时间如果不超过30分钟的话，会比那些超过30分钟的人生病的机会少 55%。那如果一做就做90分钟的人，他生病的机会呢，会比别人高2倍。所以你每半个小时起来走动1分钟，对你来讲的好处呢，就超过你1个礼拜去健身房3次。而且呢，只要你每半个小时能够起来稍微轻松的动一动，也打破了你过往的 sedentary lifestyle， 就是做事的生活形态。在灵性学上来说呢，你就已经把你自己做了一个更新，你就已经 shift 到另外一个 parallel reality 了。接下来我们讲规律。规律的建立优于靠动力撑过去。靠动力的人会在没有动力的那一天呢，直接就放弃掉。但是靠规律的人呢，即便他是在低潮期，他也照样可以完成他 50% 的规律设定。那么这有3个重点，就是你要固定日子、固定时间。例如呢，固定日子就是每个月的5号、10号、15号，你一定要运动，或者是你每个礼拜的周2、周4一定要运动。那这样子固定下来之后呢，就是在你的排程里面，在你的行程表上面，你对待它要认真，一定要跑这个流程。就好像是你要拜访 VVIP 一样，你是绝对不能够随便就牺牲掉的嘛。然后固定时间指的是每一天当中的几点，比如说固定早上9点，我就是原地踏步100下，或者是呢，我是固定下午4点，我一定要呢弹力绳拉10下。这个固定下来，它其实不用花很多时间去健身房，但是你随时随地都可以做。固定的把它绑定跟你的日常活动绑在一起。比如说呢，早上刷牙之后，你就一定要呢原地抬腿3分钟，中午吃完午餐之后呢，可以原地站立个5分钟。但是有一个重点是，你如果用手机设定3分钟就3分钟，5分钟就5分钟，只要手机一响，你就立马停止。你不要呢今天来劲儿呢，你就逼迫自己再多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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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你下一次一想到这件事情，你就会有心理压力，你会觉得变得很难。所以我们一定要从最简单最少的量开始做起，绝对不要贪心，绝对不要急，也不要冒进。再来，我们要设定如果怎么样就怎么样的这样的规律。比如说呢，如果今天下雨不能出去外面散步，那我就要在家里改做居家10分钟的瑜伽。如果今天我已经外食了，那么我主餐就要点清淡的。那每一次做到，每一次达标，你一定都要好好的欢呼，鼓励自己，让自己沉浸在这个达标的兴奋的频率里面，为你自己的成功呢喝彩。这样可以提高你整个人的频率，你就可以呢脱离你那个减重的忧郁，还有减重的无力感。讲完了系统，讲完了规律，接下来跟各位讲情绪。情绪便是优于用意志力硬杠。其实我们40%以上的暴食都不是因为饿，是因为你的心理需要。我累了，我需要安抚，我需要被安慰，我今天很委屈。这种情绪饮食是人之常情，你不需要责备自己，也不要每次呢吃了一点甜点安抚自己之后呢，又一直骂自己，然后一直自责，懊悔不已。因为你这样的情绪只会增加你大脑的负面回馈。我们先要做一个意志力分配法。没有人的意志力是无限的，人人都一样。也许他呢撑久一点，也许他呢撑短一点，所以就不用跟别人比啊。这个电池都是会耗尽的。比如说呢，我就看过大老板，他做事业真的是无墙壁精神，就是没有什么东西是他的意志力不能够穿透的。可是他对于嘴巴，他就真的管不住。他已经糖尿病很严重了，控糖控得很差，可是你怎么样跟他提醒，就是随便乱吃东西。这也就是呢，他在事业上面已经把他的意志力耗尽了，所以其他的地方呢，他就特别的意志力薄弱，然后纵容自己。所以千万不要自责。我给你们的解决之道是呢，我们必须要设置情绪反应的选择题。当压力爆表，你想要吃东西的时候呢，你先不要立马去找东西吃，你先做一个选择题，是第一个是，这是我真的饿吗？还是这是我只是给情绪找出口？如果你选了辨识出来是第二个，你只是给情绪找出口，那么之后你再做下一个选择题。现在有3个选项给你选，一个呢是先散步一下，第二个是呢先泡个澡，第三个是我去躺一下。
当然不可以有第4个吃一下啦啊。然后做完这2个选择题之后，再来跟各位介绍的是30分钟观察法。因为大多数的情绪性饥饿30分钟之后它就会忘记。如果你真的觉得30分钟太久的话，你手机先设定5分钟。那你先去做一点别的事情呢，撑过这5分钟。然后时间到的时候呢，如果还是有一点想吃，你就再设定5分钟。就这样一直转移注意力。如果你觉得呢，你实在是没办法再撑下去了，那你至少撑了一次的5分钟，你还是要给你自己鼓励。因为你仍然打破了立马找东西吃的那个惯性，你仍然给自己呢做了一个更新，你不再是在旧有的那个模式里面。不要小看这小小的突破，这一点小小的自信心的加强都可以汇聚起来成为一个大的突破。讲完了系统、规律、情绪，再来我们跟各位讲的是目标。目标的内化优于外部的压力 push。目标内化的意思就是说呢，我减重不是为了要穿比基尼跟人家比，或者给人家看，那也不是因为我要取悦谁而是呢要成为轻松的自己。那有3个自我对话的方法是：这个瘦身的目标符合自己吗？是不是你真正想要的？那瘦身之后，除了被别人称赞跟羡慕之外，可以带给自己什么真正的内在价值？再来是我希望呢减重之后能够实现什么样的人生目标？只有内化之后才能够撑得久。因为如果减重是为了别人为了某某人去做的，也许有一天你就觉得不值得，然后你可能会愤恨就暴食把它更加的吃回来这样。那为了要加深这样的内化，你要把这个目标视觉化不管你是用观想的或是用视觉版，你可以用手机的减重 App， 然后每天记录我今天完成了5分钟的快走，就记录下来，这个也是一个视觉化。然后做到了就要为自己喝彩，没有人帮你加油没有关系，你就是你自己最好的啦啦队。我有客人是这样，把他年轻时候的牛仔裤拿出来挂在房间里面天天看说以前穿得下，现在也一定穿得下这样。那另外有的人是做视觉版，他就是把过去的照片、现在的照片还有未来想要成为的那个照片 P 出来之后呢，然后全部放在一起，这个是 Vision Board。 这些方法都是可以的。不断的强化自己的内在目标，去想象将来可能会有的好处。那有很多人会跟我说我根本没有办法达到，他有很深的无力感，甚至呢我一辈子都胖，我怎么从来都没有瘦过。那如果你觉得呢你试过了所有的方法，你就是瘦不下来的话，你先停一下，你先问问自己，你过往的失败，你有没有建立属于你自己的瘦子系统？你有没有打造一个吃饱又能瘦的一个不诱惑环境？你有没有练习呢不用意志力也能够完成的原子习惯？我可以很有把握的对你说，因为你都没有完成这些事情，所以你做不到，你也不用失望。因为许多人在我的帮助之下，他们都成功的瘦下来了。那这个下面的说明栏呢 HDC 瘦身核心思维图可以帮助你打破减重的恶性循环，要免费送给你，赶快的点选领取。真正能够长久瘦下来的人，不是那一种只靠热血冲刺个3周或者3个月的人，这些都不够，而是呢真的懂得如何在日常生活当中呢养成瘦子节奏的人，也就是把瘦变成你的日常。我们再复习一次 HDC 瘦身核心思维的工具。首先呢，建立系统，最笨的饮食跟最简单的运动，这2个系统。然后呢，建立规律，固定的日子、固定的时间点，固定的绑定你的日常活动。再来辨识情绪，记得先选择，然后想办法转移注意力，不要立马就去吃。最后是目标内化，一定要有为了自己的目标，然后呢可以用视觉版去强化自己的内在目标。瘦不是终点，活出自己才是。你从来不是为了要变成别人眼中的理想身材，而是你要活出你最喜欢自己的样子。当你不再用惩罚的角度去节食、去减重，不再因为焦虑去逼自己运动跟跑步，而是因为呢减重这件事情是你的最高兴奋，是你真正想要做的，那你就会开始期待你吃健康餐，开始呢期待你的散步跟你的最简单运动。瘦子思维不是一天就能够养成的，但只要你愿意重新开始，不是要做得更拼命，而是要做得更聪明。每天有一点小小的更新，养成一点小小的原子习惯，你就会发现原来改变是这么轻松，原来瘦是你的日常，是你的构成。让我们一起瘦得开心，瘦得自在。
下一集我们再来讲一讲 HDC 终极健身蓝图，如何用最懒的方法来打造你无压力的健身习惯。借此分享给你所有认识的减重却减重的不快乐的朋友们，谢谢各位。